吃了吗？张兄，吃了吃了。这种桃咋卖啊？哎，六块嘛，这个讲的。六块，这个呢？一样的。一样。看着都软了。哎，软和软和好吃。你晚饭怎么吃的？还可以吃个干的。吃一个干两能吃饱吗？够了。我去请你吃晚饭吧。俺不呢，俺。真的真的。俺不，俺不，俺。那你打算几点收摊啊？俺这个一两点的。夜里一两点。哎。那夜里一两点还有人吗？有啊，在走道里有人。还有人在这出来买菜啊？在走道里的，这两天在走道里买啊，在开车的在走道里。平常都是直接卖到夜里一两点吗？哎。每天都能卖得光吗？卖不完，卖完早一个早市，俺上早上去卖。卖不完再去早市上卖。啊，这早今天不俺不就在那，我就在那卖了。早市上几点开始卖啊？早现在卖到八点收摊。几点开始摆早摊啊？早上起来就去啊。起来就去啊。我不是坏人，大娘，您看这是我身份证，这是我身份证，我不是坏人，我就是看着您一大把年纪了，我就是想帮助您一下。您睡在那个桥底下是吗？睡在那桥底下，我去给您订个酒店，我看您太辛苦了，就是想帮助您一下。你我不欺负，我不是欺负你，我是帮助你。确定不需要帮助吗？我真的帮助你，好吧？那祝您生活愉快啊，大娘，祝您生活愉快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拜拜拜拜。孔某是真诚的愿意尽我本人的绵薄之力来帮助这位老太太，但是这位老太太她拒绝我提供了一切形式的任何帮助。这位老太太她对视频拍摄比较抗拒，她说。如果拍摄他的话，会怕有死魂灵之类的东西去找到他，所以我后面暂停了拍摄。我关掉手机后和老太太交流，老太太告诉我，她晚上就睡在附近的一个桥洞底下。顺着刚才那位卖菜老太太手指的方向，老太太说她晚上就睡在这个桥洞底下。安得广厦千万间，孔某希望这位老太太今晚、明晚、每一晚都能睡个好觉。